第三个，未来的教育是怎么样，我们谁也说不清楚，但是肯定不是今天这个样子。第一，学校会变，学校会从都一样到各不一样。今天是所有的学校都一样，未来的可能是美术学校都不一样，因为以前要培养的是标准化的人才，不管什么样的木头，不管你是楠木也好，金丝楠木也好，反正统统冲成三个板。所以未来需要个性化的人才，所以所有以后的学校的管理肯定不一样，上课不一样，方法不一样，评价体系也不一样。第二，学习的内容会变化，未来的学校学的不仅仅是知识，更多的是学习的能力，应对挑战和变化的能力。人类知识急剧爆炸，在几千年来，我认为人类的智慧并没有提升什么。未来的学校学的不仅仅是知识，而是智慧。现在的孩子知道的比老师还多，我自己觉得现在年轻人知道的，我们不一定知道，我们知道的年轻人知道的比我们还多，我们是装着知道，别人是孩子是装着不知道。所以如果比知识，孩子老师很多方面不一定教得了孩子，教师要从教向育发展，由教向育变化。过去学生在课堂上找正确的答案，未来可能大部分的时间没有正确答案，没有标准答案，我们要一起寻找答案，创造答案。老师过去是教授知识为主，未来应该是孩子人生的启蒙教练，是去训练孩子怎么面对挑战，把握机遇，不断的学习。我自己觉得原来我们叫这个传授知识啊，解惑，未来可能真是人生的教练。因为我发现很多球队的教练，一个优秀的教练不一定球打得很好啊，你要泰森的教练怎么可能打得过泰森，实际上是他人生的辅导使得他不断的追求，不断的进行完善。所以我经常讲，数学很重要，语文也很重要，音体美可能更重要。学习音乐可以激发灵性，学习舞蹈懂得节奏，从绘画中孩子们可以体验到创意和想象力，从运动中学会包容，学会团队责任，学会面对失败，面对挫折。现在的孩子很少，很多孩子很难接受挫折和挑战，因为他除了读书还是读书，如果在运动中他懂得失败，懂得挫折，他可能扛起他的能力很大。像我这样的人，我自己想想看，可能最大的经验之一就是我一路过来就没有成功过，我觉得失败是很正常的。事实上失败就是很正常的，成功是少得可怜。所以我们学会在冲突中解决问题，运动不是为了达标，运动是为了学会团队合作，享受运动的乐趣。学会在冲突中解决问题，我们国家的足球很差，14一个人找不出11个人来，问题在哪里？是我们14个人真14个人找不出11个人吗？我们的机制，我们的训练，我们有的项目其实不错，单人比赛很不错，有人家讲中国人不讲究规矩，其实真有规矩我们都搞得不错，只要中间有个网的东西我们都搞得不错，但是一冲撞我们都全下，只要人与人之间一冲撞我们都会退，我们都出了问题。这些运动里面我们缺乏团队的运动，足球运动、篮球运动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冲撞里面，从冲撞中解决问题。所以如果我们的孩子学不会团队合作，我们的乒乓打得很好，单打运动我们都很强，团队运动我们都很弱。如果我们没有，我们的孩子学不会团队合作，未来中国怎么和其他国家进行合作？所以艺术也非常重要，艺术本来是关乎到生命审美的一种教育，但在中国现在变成了谋求生存的一种技能，只有到老年大学学艺术，大家才开始管的生命的，这是悲剧。应该让我们的孩子从年轻的时候，小时候就对艺术的欣赏，而不是到年纪大了老年大学才去学艺术。我有个朋友在加拿大，
他一直不回来。我问他你为什么不回来，他说我女儿在那边学溜滑冰。我说滑冰我们中国不是很好，你在北京吗？北京怎么找也找得到。他说有一个中国没有。我说怎么了？他说我们这个音乐啊，这个滑冰时候的音乐的感觉，加拿大就是孩子享受着音乐，从音乐节奏里面滑冰。我们音乐你今天放唱是二胡也好，放唱那个交响乐也好，是没区别的，音乐只是个背景。大家明白这个意思没有？第三，学习的方式会变。工业化时代，100个学生用同一种方法去教；数字时代，100个孩子可能需要120种方式去教。因为20%的人可能跟我一样，喜欢走不同的路。过去这些标准，一节课40分钟、45分钟，一个班级40个学生，一天上7堂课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标准从哪儿开始定起来，是不是正确？工业时，如可能工业时代这样是最有效率，但是在数字时代，我们需要重新思考。有的时候行以为常，觉得这就是个标准。我经常用这个例子，大家知道篮球，我到篮球协会去考察，篮球最早是有个篮筐的。每扔进个球，要有人拿个梯子把篮球抱出来。大家踢打了16年篮球，要越看越没人看，越来越枯燥。最后有人提出，这个16年以后，有人说这个底是不是给它剪掉？那不能剪，篮球必须有个篮的。因为第一个反对是拿梯子那个人，他说我工作没了。最后把篮球的底那个篮筐把底剪掉以后，篮球一下子变成好看起来。所以我们习以为常的所有的一切进入这个时代，我们要问为什么不可以改变。第四，最重要的是学校的目标和任务一定会变。教育不是去训练出隔壁家邻居的孩子，而是让每个孩子成为最好的自己。今天学校面临的很多压力两难，根本上是教育的目标和任务的选择，根本上就是我们想让我们的孩子变成什么样的人。今天的学校确实很难，安全问题变成一票否决。学校做任何事情都要担心很多问题，然后要应付家长的各种要求，上面的各种考核，很多孩子的教育不好，跟妈妈有问题。这个特别是学习不好的妈妈特别焦虑。教育孩子其实是家长共同的责任。我在以前有个老师对我顶，妈妈经常说你看人家孩子，这孩子说你瞧瞧人家妈妈多好，对吧？人家的妈妈那么努力，人家读书有些是天赋，有些人就是天才，读书读不过他。有你们，我们都是校长，有些孩子上辈子就像会读过书似的，你读也读不过他，你要一定要跟他学习，那你说你为什么没把我生成那么聪明呢？所以我觉得以后我觉得教育学校啊，教育是学校和家长共同的事情，但是家长必须信任学校。如果对学校有怀疑的，我觉得应该选择转学校。从以后要从瞧瞧人家的孩子，要到瞧瞧人家的家长，要对家长也进行改革和提升，这样共同来努力，才有可能变得教育的好。我们今天的教育是保护孩子在学校不出问题，但是你能不能保护孩子一辈子？现在所有的家长都在学校门口，一放学都等在门口。我认为小学生、初中生就应该让他马路上过马路走走，就应该他自己车过坐公交车，就应该骑自行车。我们小时候背个挎包专家丑相的一路上多玩，多好的生活。难道我们国家安全到连这个都不行了？但是现在就变成了这个理论，一家请大家都得坐门口去等。所以我们学校可以保证孩子在学校里不出问题，但是你没办法保证他一辈子不出问题。我在以色列请教了以色列的教育部部长，以色列的孩子为什么那么独立？他告诉我，以色列的小学生就有野外生存的课程，这个课程真的是有孩子会发生意外。但是教育不是确保孩子没有危险，而是为了教会孩子如何面对危险，如何解决问题，
教育不是确保孩子成功，而是教会孩子如何面对失败，面对挫折，面对成功和成功背后的失败。失败也没什么，有时候失败还挺好的，因为人生一定是有无数次失败和挫折相伴。人生一辈子中成功的次数其实少得很可怜，告诉孩子们这些真实的事情，他才会有自信面向未来。第一，还有一个问题是全民焦虑。我认为我们要虑但不能焦。今天是社会的焦虑传导给了家长，家长又把焦虑传到了个学校，学校是绝对不能把这些焦虑再传导给孩子们的。所以我说中国的学校其实压力非常之大。我觉得我们要虑但不能焦。虑就是我们要思考怎么办。我看到美国的科学家做了一份调查，一份研究，花了45年时间跟踪了5000名天才的儿童，后来发现绝大部分90%以上的天才和儿童后来成长并没有多大成就，相反读书的一般，各种活动搞得很多，每天生活的挫折很多，嘻嘻哈哈天天打打球了，这些人到未来都有成功。因为有没有合适自身的教育才是最重要的。一个真正厉害的老师不是把天才把一个天才给他教成什么样子，而是把一个普通的学生给他。